长现在正带着你的小队执行一项秘密的运输任务，但突然间船只遭到了袭击，只剩45秒，船就要沉没海底了。你必须尽可能的收集足够多的物资，扔到救生船上。哎呀，我真是服了，船都要沉了，还搁这犹豫呢，赶紧走！还有你，都什么时候了还看书？完了呀，船只能坐2个人。那对不起了，大妹子，我看看还有什么东西，地图要的，还有桶，拿不下了，走走走，先运过去。OK， 还有29秒，这边再看看，罐头再来一个，绳子拿不下了，没事，这边还有好多罐头，全都拿走，吃的应该是够了吧？再来这边看看 ，OK， 继续拿罐头，这什么漂流瓶吗？不管了，先拿了再说。还有胶带，等下还有10秒，来得及，来得及，一罐诱饵，拿完就走，最后7秒，最后7秒，我看到了救生圈，救生圈 ，OK， 走走走走走。我去，太极限了！完事儿，大船就沉没了，现在就剩这艘救生艇了。朋友们，觉得我能活过多少天？把答案打在评论区。来，第1天，作为一个爱写日记的人，劫后余生的第一件事就是记录生活。看完就拿起刚刚的漂流瓶，得写点什么让别人看见了知道来救我。这种就是越直白越好。我感觉可以扔了。再看看拿的物资，我操，好少！和这个忧郁不爱聊个天儿，上来第一句我就不爱听。我他喵的不知道，这小破船就只能坐2人，真的是，下次不带你了。哦，没想到他还带了个手电筒，也算是有点用。那第1天就这样吧，睡觉了。今晚是平安夜，第2天继续和忧郁不爱聊天。他说要看看地图，那你看呗。我就知道你小子吹牛。算了，懒得理你。第2天也不算很饿，继续低功耗模式，睡觉睡觉。晚上下雨了，我靠，得拿个东西挡下雨。算了，拿地图吧。你妈 OK， 第3天，麻了，昨晚下大雨，用地图挡雨，结果给挡坏了。不过还好，我用胶带给它粘好了。回头继续和哥们儿日常迷惑对话，也不知道他在说什么，反正听着挺助眠的。睡觉睡觉。第4天，哥们儿4天没吃饭也不饿，简直是超人。而我有点饿了，钓个鱼看看。太不老铁！我靠，钓上来个垃圾，回去睡觉了。Oh my god， 今晚浪好大呀！还好有个救生圈，套着才算有点安全感。第5天，昨天的大浪让船体受损了16%，修一下吧，别到时候船直接解体了。修完也是实在顶不住了，吃了一罐食物。至于哥们儿，完全不用担心。哎，等会儿，那边是不是有个箱子？我去，还真是，直接让哥们儿去拿回来。里面有一根士力架和2个罐头 ，nice， 又有吃的了。那我再爽吃一罐也没事儿吧？最后再和哥们儿聊个天。找什么东西啊？这什么东西啊？靠，还不让问！我操喂！你们拿东西给我拿好了呀！哎呦，我是真讨厌谜语人呀！算了，不想了，睡觉了。操，又下大雨了，这只能拿个桶套头上了。第6天 ，Oh no！ 昨晚暴风雨把我的救生圈弄丢了，好哥们儿也终于是饿了。那饿了就吃饭吧，吃完再聊聊天。你容易受惊吗？哦，那我太容易了。你问我这个要给我什么吗？哼，我在期待什么呀？睡觉吧。第7天，昨晚是平安夜，终于是睡了个好觉，继续聊天，回点散值。现在肯定有人看到我们困在这里，你不觉得吗？我觉得，可那又怎样呢？人家不救咱们也没办法，还是接着睡觉吧。OK 了，半夜起来准没好事儿。果然船漏水了，那桶先接着吧。第8天，桶坏了，船也破了，那今天的体力就全部用来修东西了。Sorry 啊，哥们儿，明天再和你聊天吧。第9天，转眼都过去1个星期多了，兄弟还好有你。今天聊点啥呢？有东西被海浪冲走了。我去，可以啊，哥们儿。还有意外惊喜，给我整了个指南针可还行？不错，今晚我允许你抱着我睡觉。哎呀，这大半夜被鸟给整醒了，一只海鸥飞到小船上了，最后拿手电给它吓跑了。第10天，哥们儿饿了就直接吃，为了报答我，他决定替我守夜，那感情好呀。我看吃的也不多了，是时候钓点鱼了。来了，哦，可以，鱿鱼1条，算2罐食物，不错不错。最后再修下船，睡觉去了。第11天，没想到就这点东西还能活到现在，哥们儿守了一夜也饿了，该吃吃，该喝喝，我就先睡觉了。哎，怎么又是大半夜起床？又咋了？Holy shit！ 这他喵又是啥玩意儿啊？长得也太丑了吧！但貌似不给他点什么，我好像就活不过今晚了。那我就剩2罐食物了。算了，都给你了，吃完赶紧滚啊！这小官做臭损！第12天 ，OK 了，兄弟，我正式宣布，咱们已经没有余粮了。昨晚把剩下的罐头都给了那个怪物，现在没办法了，只能靠钓鱼了。还好上鱼了，哥们先吃，我吃这个就行啊。这个能量棒不长饱食度啊，裂开了，到最后还得钓鱼，但没鱼饵了，纯看运气吧。垃圾，还是垃圾，完了，我感觉我快了。事到如今，先睡觉吧。哎，经典半夜失眠，来吧，我看看今晚又有什么幺蛾子。哎，等一下，我操哎，我他喵的好像看见有船哎，我操，真的，救命 ，help， 这里有人。
不行，得拿个东西告诉他们我的位置。哦，对了，我有手电筒。喂，这里有人，救命啊！操，他喵的看不见吗？第13天，昨晚是我度过的最绝望的一夜。要不是没有打火机，我真想把这破船烧了。这下彻底没希望了，吃的也没了。兄弟还在搞抽象，而我只想睡觉，可惜压根儿不让我睡。小船到岔路口了，这果断走左边啊，右边全是礁石。第14天，我的肚子已经空了，现在只能期望上条大鱼了。好消息，上鱼了；坏消息，太小了。算了，继续睡觉吧。第15天，兄弟也已经饿得不行了，都出现幻听了。今天要是再不钓上点鱼，咱们就可以打出 GG 了。OK 了，钓上来一张照片，照片不能吃 GG。第16天，兄弟我呀，终于是被饿死了。那么你猜对了吗？猜对了，记得评论区吱一声哦。我是小狼，咱们下期再见。